大家好，我是 Coco，现在是台北时间呢2026年4月25日的晚上5点42分，比特币彻底陷入到了死亡横盘行情当中，价格稳在了77500附近。那么我们的做多计划还要照常进行吗？又会有怎样的一个风险？以太币到底在卖怎样的一个葫芦呢？请跟着 Coco 的镜头一起来分析。那么首先先来看到公开频道当中，Coco 有跟大家分享。其实呢，我们在平时如果比特币和以太币陷入行情震荡，那么我们会关注一下其他的山寨币是否有可以去入场布局的机会，并且呢，Coco 的3x5我都会在公开频道里面去跟大家分享。今天山寨币到底我们哪一个币种有入场点呢？入场的点位在哪里啊？都是 Coco 会去跟大家分享的。那么可以看到 Coco 在今天发布的这样的一个内容呢，就是我们带着会员宝宝们去入场布局了 ZEC 这样的一个多单，然后是拿住了这样的一个上涨利润的，恭喜跟上的宝宝们获利。这也就是你对于当前的行情来说，你很迷茫，又不知道该如何去把握交易机会，自己老是入场布局就被 pass 掉的朋友们呢，建议你加入到Coco这里，与Coco一起并肩前进了。那么在昨天呢，Coco 也有给到一笔免费的公开策略到我们的公开频道当中，你可以看一下在怎样的一个价位呢？我们是做了一笔多单的77900美元附近去入场布局了比特币这样的一笔多单的交易计划。那么目前来说呢，我们这样的一笔多单是继续持有，小亏100个点左右，100多个点。继续持有，为什么继续持有呢？你可以看到，在这样的一个盘面图上来说呢，比特币当前就是一个下方有一个上涨趋势线是支撑着它的，在一个呢。虽然上方这一个位置是我们哪里？是我们0.618受阻的地带，也是我们的上升通道的上沿附近。但是当前看空的人太多了，大量的人去做空的同时，就会导致跌不下去。所以我们继续看它的反弹。那么Coco也跟大家说到过，资金费率仍然呈现复苏的状态的情况下呢，我们看多是没有问题的，而且结构并没有形成转变。小区间来说呢，顶顶高和底底高的结构是依旧存在。所以我们去入场布局多单这样的一个思路是完全没有问题的，有问题的就是你的仓位是如何去分配，你的止盈止损如何去放，这才是我们需要去考虑到的一些东西。然后要带好你的止损咯，一定是带好止损去操作，因为小仓位去入场布局日内短线来说呢，如果它真的把你的止损给打掉了，那么我们这样的一笔多单也就算是错误，我们就不管它，我们止损出局，然后再等到下一个机会吸取这一个教训。但如果你不带止损的话，比如它现在没有开涨，反而开跌暴跌了下来，你没带止损弄爆仓了怎么办呢？这就是我们不想看到的。当然当前呢，Coco 依旧是看反弹没错的，也就是这样的一个思路。我更多的呢会看它再去触碰一下对我们的上方这样的一个位置，形成假的突破之后再跌回来，也就是对0.618的位置形成假的突破。那么在这样的一个位置呢，Coco 会再次呼吁宝子们去入场布局一笔空头，但现在来说呢，我仍然是看它的反弹趋势的，价格并没有走出太大的波动，那么我们也不用去担心太多，而是看好当下。比如你空仓也好嘛，你这2天你就不入场布局，你就空仓观望一下，有问题吗？完全没有问题的，毕竟它就是属于震荡当中。但是短线来说呢，我们依旧看多，在一个呢前方这里1次、2次、3次、4次、5次、6次多次受到支撑的位置没有被跌破，那么来到这样的一个位置呢，反弹看着前方这样的一个高点是能够继续持有的。那么我们这样的一笔订单呢，我会看至8万美元的位置，它可能不会只去到81000附近打了之后再下来。在一个清算类图上方，你可以看到上方全是空头的流动性，在这样的一个价位79000美元附近，所以我们去入场布局空单很容易被爆掉的，我们就保持观望也好，你去入场布局多单也好。其实对于最近的行情来说，你说有什么好讲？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好讲的，它毕竟就在这样的一个位置来回去进行震荡嘛。那么我们操作呢，就需要知道我们当前在做的东西是什么样的一个东西，包括可给到的这样的一笔公开策略呢，我会时刻的去盯着，只要有任何不对，我都会通知大家，让大家去止损出局的。我并不会说是，这笔多单我要看多哦，那你要出局不行啊。
它如果真的要跌，你也要加仓啊，用你的止损到其他地方继续持有，我们补仓加进去，不要这样子操作啊。日内短线来说呢，我们这个仓位确实不太合理，这样子去进行操作。再加一个最近你可以看到它的波动就这么一点。所以呢，有跟上Coco去入场布局多单的宝宝们呢，就一定要关注好我的公开频道。这样的一笔多单，我们是继续持有的，看一下下周或者是明天能否迎来一波拉涨，现在就有机会去追这样的一笔多单的交易。再来看到以太币身上哦，以太币呢，我现在是真的对它做观望，我不会入场布局，要么就突破前方高点，要么就跌破前方低点去做空也好，去做多也好，或者再次来到前方高点2330。没办法突破，那么短线去抓一笔空哦，就这么简单。我对以太币的交易思路来说就比较简单的了，你可以关注好的位置就是2330和下方的2300，区间有30个点，但是这30个点我们可以去把握，也可以不去把握，要么等待它突破了之后入场布局多单，继续看这2410的位置，要么等待它跌破了之后入场布局空单。超短线来说呢，你就是这一个区间了，它毕竟处于这一个区间震荡当中。好了，对于今天晚间的行情呢，Coco 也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啦。虽然说是影片有点短，但是 Coco 呢跟大家说的都是真的行情在走，并且以我的视角，以 K 线的视角跟大家去解释，比较能够听得明白的大白话，能够让你知道当前到底是怎样的一个局面。今天是交易的本质，想要获得更实时的交易思路呢，一定要点击 Coco 的主页链接，进入到免费的公开频道当中。喜欢 Coco 呢，记得按赞、订阅加开启小铃铛啦。那么我们明天早上再见喽，大家周末愉快，拜拜。